在我们生活当中，每一个人的大脑里都有或多或少的一些不愿意让人知道的东西，尤其是深受传统中国教育的人群，他们大多会把自己的烦恼、痛苦深埋于心。精神病太荒谬了，你不是有精神病，你只是太累了，睡一觉就好了。精神病在华人世界里是一种带有羞愧、耻辱感的疾病。你好吗？最近有什么事困扰着你？可以告诉我你的痛苦吗？我真的很担心你。我不知道怎样开口表示我的痛苦。我的父母不明白我到底发生了什么，他们只是敷衍我。你知道我就在你身边的，我会帮助你的。希望通过我们的项目研究，有更多的人们来参与、帮助和关爱这个特别的群体，让他们有信心面对自己，面对生活，热爱生活。